哥哥，今天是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兄弟，开心。啊，你怎么来了？谁叫你来的？又说那话，看蛋糕。哥哥，今天应该高兴，别生气。表姐虽然烦了点，这不还给带了个蛋糕吗？大姐，打开看看。对，你爹天天拿空盒子糊弄我吗？消消气，红包。表哥，好多钱，这还差不多，我来吃点吧。你是他过生日还是我？一共多少钱？好多钱啊！好多钱是多少钱？来，拿我看。